起早了哈，不好意思。那个各位弟兄姐妹早安。我不太会说，就是这个，我经常说这种行话哈，请大家见谅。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可能大概有一半以上的人早就认识我。没错没错。呀，我就是那个被王牧师封的那个顽固不化的别人，就是这样的顽固不化，在我主耶稣大爱的无私的关怀下，滋润下，它融化了，发芽了。阿们，哈利路亚。其实呢，我信主的时间会很漫长。我在这个地方呢，跟大家简单的分享一下，大概也没有什么波澜壮阔的故事，也没有什么神迹，我就觉得可能是每一天的那种点滴的滋润，水到渠成。所以呢，以下大概会占用大家8分钟左右的时间，来分享一下我信主的过程。大家都知道哈，我是生长在一个很神奇的国度。从小呢就被教育，宗教就是迷信，是不好的，是需要被推翻、打倒，甚至再插上1万只脚。不好意思，这里头很可能来自于台湾的朋友不知道我在说些什么，但我想来自大陆的我的同龄人一定会知道我在说的是什么，因为那就是我那个时代中国的教育。我是1988年开始接触主的，开始认识基督教的。对不起啊，1998年，谢谢浏览。1998年开始认识基督教，但是那个时候年少轻狂的我，除了跟信基督的朋友去争论，剩下还是争论，甚至一直持续到最近，对吧？我还在用所谓的这种科学或者是逻辑的关系来去证明圣经可能是错误的。因为呢，我实际上那个时段，我是对信仰、对宗教没有任何的概念跟追求，所以呢，争辩只是为了证明我比较 special， 我行。回想起来，在我10年这个信主的过程当中，大概有2个时间点对我影响非常重要。第一个时间点呢是04年的8月份，那一年我39岁，即将步入这个不惑之年。就在那一年，我第一次感受到了这个宗教的神秘信仰的力量。但是很不好意思，它并不是基督教给予我的，而是藏传佛教。那一年8月份，我开车走青藏线到拉萨，在西藏待了20多天，沿途会见到些许的那些从不同的地方以五体投地的方式，我想大家是不是知道五体投地的？OK， 就是这样，一步一叩首的去到拉萨的大昭寺去朝拜。我很好奇，经常会停下来就跟他们去交流，因为我是没有信仰的。看到这样的一个东西的时候，实际我们交流起来是很困难的，因为他们的汉语不是很灵光，我也不会说别的语言，我只会说东北话，所以他就告诉我，所以我充满了好奇跟疑问。但是当我站到拉萨大昭寺的时候，我被藏民的虔诚给震撼到。有机会大家去到大昭寺的时候，你们可能就会给你们另外一种感受，虽然是不同的一种宗教。我平生第一次为这个别人对信仰的那种虔诚而感动流泪。这难道就是我从小长到大被人宣扬的，就是说它是不对的，它是应该推翻的那种宗教跟信仰吗？我当时很茫然，但是我突然会有一个想法，就是我需要信仰。从此呢，
就开始了接近10年的信仰的追求之路。按道理来说，佛教于我来说是最容易认知的，但是实话实说，我从来对那些冰冷的、高高在上的那种各类的神像不感兴趣，但是我会尊重他们。在我记忆当中，我也从来没有拜过什么。然后呢，世界上也就这几大宗教，我都粗浅的去学习过。由于我夫人是基督徒，所以自然而然的，我对基督教就充满了好奇，想去更多了解跟学习它。大家也知道那段时间我是由于工作的关系，经常是在中国，但是每次回来的时候，我都会跟着家人来做礼拜，但是很遗憾啊，每一次大部分时间可能都是在梦中度过。但是即使这样，非常感谢各位弟兄姐妹，因为他们给予我宽容的这个行为给予我宽容的解释，他被圣灵给感召下入眠了。阿们，谢谢大家呀。所以我的第二个时间节点，在这个阶段当中，实际上我跟这个主的距离是忽远忽近，对我来说，一会儿我理解了，一会儿又迷糊了，然后一会儿又去争辩，结果就一恍惚之间10年过去了。所以我才有顽固不化的名词，是吧？谢谢牧师。所以第二个时间节点就是在今年的年初，大概在2月底左右，我具体哪天我记不住了。当我听到牧师在台上讲基督教是爱的文化的时候，爱的宗教的时候，我的心瞬间就融化了。真是，因为长久以来随着年龄的增长，这个亲情与爱是我内心当中最柔软的那个触点。难道这么长时间以来，我的亲人、兄弟姐妹、牧师没有告诉过我，基督教是爱的文化吗？爱的宗教吗？答案肯定是否定的，对吧？只不过我现在回想起来，我对爱的理解是一种很狭隘的一种小爱。10年的时间，我们主耶稣用他真正的大爱点滴浇灌于我，让我明白了爱的真理。所以很凑巧，今年的感恩节是4月5号，在我50岁生日前2天，复活节，50岁生日前2天，然后牧师说，有5类人可以参加洗礼，那个洗礼受训班。当时我跟牧师说，我是第2类人，我参加，因为我需要了解基督教。结果在第2堂课以后，我已经很真实的感受到，我要相信基督。阿们。但是当我把这个事情跟我家人分享的时候，他们欣喜若狂。我夫人、我孩子、我2个孩子，他们都欣喜若狂，但是我没有任何感觉。我只是传达给你们一个结果而已。我不明白他们为什么那么高兴。现在我想起来，就像大人给婴儿庆生一样，婴儿他是懵懵懂懂的，那种大人的幸福，婴儿是不能理解的。我希望 N 年以后我能理解到这个事情。但是即使这样，实际上我内心还是有抗争的。那因为我还有一些疑惑嘛，还没有解决嘛，所以我就有了我用9天的时间去犹他跟阿鲁江纳的国家公园跟中间地进行了一个远足的修心之旅。当我在荒无人间的路上看到如此神奇的大地的时候，我由衷地相信，这个东西只有我们的上帝才能创造出来。所以在途中谢谢大家。所以在途中，我给牧师用邮件的方式发了信主见证。我3号晚上回来的，你们知道5号我受洗礼，从此真心的接受我主耶稣作为我生命的救主。谢谢大家。